这颗机械手快换装置好像跟我们常见的长得不一样，因为这颗的设计是不装气压接头的，而是让气路走正后方对接，夹紧放松，逆着确认回路，以及夹爪用的回路，全部都不用从侧边配管。有的机械手臂的法兰面有提供这样的出气口，这个规格最适合这种机械手，能够让干涉减少，对应特定规格的手臂可以直上，不需再制作转接板。手臂的法兰面会长得类似这样，有螺丝孔、定位孔、气孔，只要螺丝锁上去就好了。所有气路就会靠后面的 O-ring 接通，所有的配管工作就完成了。世界唯一零间隙的设计，不止高精度，也有超高的刚性，对抗高负荷的工程。我们的产品绝对是您的最佳选择。下次见喽，拜拜。